靳如超案惊天爆炸大案。最近很多朋友都想听一听靳如超案，那么今天开始呢，就为大家讲述这一起惊天爆炸大案。这事儿呢，因为发生在河北石家庄，我呢又是河北人，所以小时候对这个案子印象还挺深的。那时候好多媒体也都在报道，乡里乡亲、街坊邻里都在聊这个案子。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呢？是2001年，在当年的3月16号凌晨，河北省省会石家庄一片静谧和祥和。谁都想不到一起惊天爆炸大案即将发生。凌晨4点16分，石家庄市长安区育才街国棉3厂宿舍15号楼、16号楼相继发出了声声巨响。15号楼西侧厚重的外墙被炸了一个大洞，和它相邻的16号楼呢，伴随着巨响，顷刻间夷为平地。4点30分，长安区和平路市建一公司宿舍1号楼发生爆炸，第3单元被炸塌。4点45分，新华区电大街13号市五金公司宿舍楼发生爆炸，其中第1单元倒塌。5点01分，桥东区裕华路民进街12号一个居民2层小楼再次发生爆炸，这个小楼一侧的地面被炸出来一个大坑。在这场突如其来的灾难中，108名无辜的群众永远告别了自己的亲人，同时38人受伤接受治疗。这声爆炸惊醒了正在酣睡的石家庄人，也震惊了全国，甚至是震惊了海内外。在党中央、国务院和地方各部门的共同努力下，紧急抢救、伤员处置、现场安置、售后等工作迅速而有条不紊地进行着。这时候，放在大家脑海里第一个问题就是，到底是谁做的？谁是罪魁祸首？怎样尽快缉拿犯罪分子？3月16号中午12点半，爆炸事件发生不足8个小时。在一系列紧锣密鼓的工作之中，一名犯罪嫌疑人进入了公安民警的视线。他叫靳如超，当年41岁，没有工作。1988年因为强奸罪曾经被石家庄市长安区人民法院判处10年有期徒刑。经过公安人员缜密的调查和分析，犯罪嫌疑人靳如超的马脚逐渐的暴露出来。靳如超住在被炸塌的国棉3厂宿舍16号楼2单元201室，和住在301室的一家人呢，因为房屋纠纷长期不和，关系不好。他曾经就扬言，我要把这楼给炸了。国民3厂宿舍15号楼被炸的墙洞里面，就是靳如超继母所在的房间。靳如超和他的继母矛盾也非常深，关系很不好。靳如超的前妻尚美兰的父母住在被炸的长安区和平路市建一公司宿舍1号楼。靳如超对尚美兰当时向他提出离婚一直是耿耿于怀。另一个爆炸地点，新华区电大街13号，是五金公司宿舍楼，是尚美兰和后来的丈夫一起居住的地方。被炸塌的桥东区裕华路民进街12号楼2层小楼呢，原来是属于靳如超亲生母亲所有，但是2000年7月份被靳如超的姐姐靳丽香私自卖给了别人，只分给了他1万块钱。由此姐弟俩产生纠纷。为了防止报复，靳丽香甚至一直不让靳如超知道他的家庭住址。
那么他不知道该找谁报仇了，干脆你不是把房子卖了去吗？我就炸你。据他的姐姐靳丽香后来介绍说，靳如超呢一直就喜欢摆弄炸药啊、硫磺啊，家里边呢还专门收藏有介绍炸药制作和使用的化工书籍。他早在1988年之前就在家里边试验过炸药。可是让大家想不通的是，即使有再深的矛盾，靳如超为什么要做这样一起惊天大案呢？他难道不知道做完这起案件之后，也就代表着走上死路了吗？原来靳如超在做这起案件之前的一段时间里，他就已经因为冲动杀过人了。此时的他知道自己无论如何也是杀人犯，索性不如把有矛盾的人一起全部解决掉。那么他之前杀的是谁呢？他呀，在云南杀了他的情妇韦志花。这个韦志花和靳如超是怎么认识的呢？在2000年的时候，韦志花被人拐骗到了河北栾城，嫁给了一个残疾家庭。但是韦志花死活不愿意，从那家跑出来之后，韦志花身无分文，在石家庄附近饿得直发昏，在路边只在那儿哭，正好被路过的靳如超看见了。靳如超呢就把韦志花带回家里了。韦志花的母亲后来说，靳如超的目的就是要韦志花做他的老婆，要不他也不会那么好心。跟着靳如超到了石家庄的韦志花还高兴了一阵儿，但是时间一长啊，他就受不了了。这靳如超性情粗暴，动不动就会对他拳打脚踢。在两人相处的3个月的时间里，靳如超暴打了韦志花很多次，并且呢，靳如超因为强奸罪坐过牢，前妻也跟他离了婚。出去之后，他还干一些小偷小摸的勾当。有一回呢，靳如超让韦志花到商店里边去偷洗发水，从来没有通过东西的韦志花被店主发现了，罚了160块钱。回到家之后，韦志花遭到一阵暴打。后来呀，韦志花好心的姐姐也有说是她嫂嫂，就看见韦志花经常受到凌辱，就偷偷的告诉她说，我这个弟弟呀脾气太坏了，你跟着他过不了日子，你呀赶紧找个机会逃跑吧，并且暗中资助了韦志花600块钱。在2000年农历10月19，韦志花逃出来了，他回到了自己的故乡云南马关县。后来靳如超发现韦志花走了之后，他也来到了云南。韦志花的初中同学王林琴回忆说，在凶杀案发生之前呢，他曾经见过靳如超一面，大约呢是在2001年的2月末。有一天呢，他正在姐姐家里帮忙做事儿呢，一个40多岁的男人就向他问路，打听韦志花的家。王林琴抬头一看，当时吓一跳，说面前这个人怎么这么吓人呢？脸上坑坑洼洼，脑门贼亮，一脸的凶相。当时靳如超啊背着一个绿色的帆布包，手里边呢还拎了一个小包。王林琴当然知道韦志花家住哪儿，但是他被靳如超这个凶相给吓住了，赶紧说自己不知道。靳如超这个人呢，耳朵不太好用，有点聋，他呀把要打听的东西呢写在手上。王林琴对这个事儿印象特别深刻。最终啊，靳如超还是找到了韦志花的家，时间是2月23号。靳如超在韦志花的家里面呢，从2月23号一直待到了3月9号，是农历的2月15。当天下午2点左右的时候，韦志花跟靳如超因为回不回石家庄的事儿，在厨房发生了争执。恼羞成怒的靳如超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了，转身抽出挂在墙边的柴刀，就砍死了韦志花。据韦志花家人看到的现场说呀，
韦之花是被残杀在厨房门后的水缸旁边，头盖骨都被砍碎了，鲜血四溢，脑浆四溅。靳如超杀完人之后，把韦之花从水缸边拖到里屋，用塑料袋把韦之花的头给罩住，并且把她塞在了床下，还把自己的黑色西服脱下来扔在了床上。靳如超随后不慌不忙地锁好了韦家的大门和厨房门，离开了韦家。但毕竟是杀人靳如超慌忙之中忘了拿自己的部分行李，在走出去很远之后，又返回韦家取走自己的行李。经过当地公安鉴定，韦之花呢是死于当天下午2点左右。家人回家发现韦之花尸体的时候，已经是下午5点。靳如超这个时候早就已经逃跑了。下午他在逃跑的时候，村子里的一些村民呢还看见靳如超离开，他们还琢磨呢，这韦之花怎么没跟着呀？但谁也没想到靳如超杀人了。杀人之后的靳如超就琢磨着，反正我已经是杀人犯了，索性就再干一票大的。所以他制造了震惊海内外的特大爆炸案。在爆炸案发生之后短短几个小时，警方就基本确定了犯罪嫌疑人就是靳如超。这个确定对石家庄市316特大爆炸案的最终告破功不可没。兵贵神速几个小时之后，公安部发布 A 级通缉令，在全国同期进行。因有靳如超详细体貌特征的通缉令迅速传遍了大江南北，为最终将靳如超抓获争取了时间。可此时的靳如超早已经不在石家庄，逃之夭夭了。警方是如何抓获他的呢？靳如超整个作案过程又是如何呢？警方很快就将靳如超列为了犯罪嫌疑人。可此时的靳如超呢，早已经不在石家庄了。2001年3月20号晚上7点，公安部发出紧急通知，部署从3月21号0点至23号24点，组织为期3天的全国集中统一搜捕行动，稽查重大犯罪嫌疑人靳如超。通知呢，要求全国各级公安机关加强领导，充分准备，全警参战，全力以赴，周密部署，不留死角。同时注意发挥基层治保组织的作用，广泛发动群众提供线索。当天晚上8点，全国各地公安机关闻警而动，迅速落实公安部部署。作为自1983年追捕二王以来，我国警方规模最大的一次集中搜捕行动拉开了序幕。从白雪皑皑的北国临海到绿影婆娑的南疆椰林，处处都有公安民警警惕的目光，恢恢法网全面撒开，犯罪分子插翅难逃。一场全方位不间断缉捕重大嫌疑人靳如超的战斗打响了。在各级党委、政府和公安机关精心组织，迅速布下天罗地网的同时，事发地的河北民警通过深入调查走访群众，发现目击证人20多名，准确地勾勒出靳如超的体貌特征，掌握了他的社会经历和案发前后活动的基本情况。同时呢，通过查阅靳如超1988年入狱时的刑事犯罪资料，提取了他的指纹和照片。3月20号晚上，河北警方调集警力进行了地毯式的拉网清查。到22号晚上8点，全省共出动警力近6万人，车辆7000多台，设卡600多个，一共清查重点部位11万处，出租房屋3.3万处，检查车辆28万多台。在查缉犯罪嫌疑人靳如超的过程之中各地公安机关呢全警参战，广大公安民警
夜以继日，连续作战，各地铁路、交通、民航、公安机关在车站、码头、机场等处，以及火车、轮船、长途客车上认真组织搜捕，严防犯罪嫌疑人出逃。广东省公安厅针对靳如超刑满释放后，曾经在广州、深圳等地做过生意，有可能逃到广州逃匿的情况，命令有关公安机关民警对辖区内的重点部位和场所进行反复的清查。为了确保查捕行动的各项措施得到贯彻实施，各地的公安厅、公安局一把手主动作为第一责任人，明确提出实行责任倒查。每一名参战民警人手一份通缉令和犯罪嫌疑人的照片。残暴的犯罪分子靳如超在石家庄犯下的惊天血案，激起了全国人民的极大愤怒。为了尽早抓获罪犯，许多群众积极主动地提供破案线索，给公安机关迅速侦破这起特大爆炸案提供了强有力的支持。河北省各级公安机关通过印发通告、发表电视讲话、发放犯罪嫌疑人照片、电台、广播公布举报电话等多种方式广泛宣传，让大家了解了犯罪嫌疑人靳如超的特征。大家向警方提供了50多条有价值的线索。3月22号晚上8点半，广西壮族自治区北海监狱的职工陈学球下班之后驾驶着摩托车途经裴城至北海公路的时候，突然从路边的丛林里窜出来一个男人，拦住车，并且要求搭乘前往合浦方向。陈学球在跟这个人交谈的时候发现这个人听觉有障碍，口齿不清，仅仅是用手示意指路，还要求把车停在阴暗处，形迹可疑。陈学球顿时觉得这个人体貌特征跟这几天大街小巷贴的通缉令上犯罪嫌疑人靳如超很相似。他找机会在海城区妙山村委会附近停车，不再搭乘这个人。等这个人离开之后，陈学球迅速驾车赶到附近的高德镇边防派出所报案。在辨认通缉令上的照片的时候，陈学球几乎是喊了出来，太像了。高德镇派出所赶紧把这个情况报告北海市公安局，市局领导立即带领刑侦人员赶赴高德镇，随后又调集全市各警种赶往现场。经过沿途查访，警方发现这个可疑男子在附近的杂货店还买了一瓶饮料和香烟等物品。公安人员对这个男人触摸过的物品和钞票进行检验，经过提取指纹对比，最终认定这就是靳如超的指纹。靳如超出现了，广西壮族自治区公安厅、北海市公安局立即全警总动员，全力出击，在可疑男子出现的地方以及周围进行大规模搜查，并且下令对北海市所有进出口进行严密设卡。3月23号凌晨4点20分，广西壮族自治区公安厅负责人连夜赶到北海，成立了统一搜捕前线指挥部。早上7点半，北海市公安干校6个民警正在北海市郊静海镇军屯村附近执行搜捕任务。这时候，一个男青年骑着摩托车飞驰而来，报告说有一名与靳如超特征相似的男人往村头的龙头江水库方向逃窜。2个民警立刻跨上了那个男子的摩托车后座，向水库方向追过去了。6名民警顺线追查，在团江小学附近发现一名背着编织袋匆匆逃跑的可疑男人。看到有民警追赶，那个男人立刻丢掉编织袋，往干涸的库区逃窜。民警紧追不舍，这个男人已经筋疲力尽了，实在没力气了，只能束手就擒。
并且从他丢弃在树丛里的编织袋里边搜出了365克硝铵炸药、34枚雷管，以及1000多元现金和火车票、汽车票、交通图等物品。经过提取这名男子的食指指纹进行对比，认定此人就是公安部通缉的重大犯罪嫌疑人靳如超。靳如超落网了，全体参战民警一片欢呼。经过初步审讯，靳如超对实施石家庄市316特大爆炸案和云南省马关县杀害韦之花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2001年3月9号，靳如超在马关县把韦之花杀害之后，从昆明乘坐飞机转到天津潜回石家庄。3月13号，靳如超在河北某地用900元向非法加工制造的不法分子购买了大量的硝铵炸药。随后他谎称购买鸡饲料，雇用出租汽车和3轮摩托车，分批把炸药偷偷运回了石家庄附近藏匿。3月16号凌晨2点左右，靳如超有多次雇用出租车和摩托车，并且花钱雇开车的司机帮他把这些炸药分别运到石家庄市国民3厂宿舍、15号楼、16号楼等4处爆炸地点，打算把他仇视的前妻一家以及自己一直怀恨在心的亲戚和邻居都炸死。凌晨4点16开始，靳如超一个一个的点着雷管和导火索，引爆炸药，开始了他罪恶疯狂的犯罪行动。他交代，其中有3个爆炸地点是他在听到爆炸声、看到砖头飞出来之后才逃跑的。引爆最后一个爆炸点之后，靳如超搭乘出租车向南逃跑，来到元市县收费站前100米处的时候，靳如超提出下车，并且步行绕过了收费站。随后他搭乘一辆面包车经过邯郸、郑州等地，一路上换了很多次车逃往广西。3月21号，他到达北海市，发现车站路口到处都贴有公安部的通缉令。他惊恐万分，不敢住旅社，整天就躲在野草丛里边。公安机关证实，靳如超的供述与公安机关对现场勘查、侦查所掌握的情况相一致，可以认定此案是靳如超所为。滥杀无辜，罪责难逃，疯狂实施316特大爆炸案的重大犯罪嫌疑人靳如超终于付出了生命的代价。河北省高级人民法院在2001年4月29日做出了最终的判决。靳如超和非法制造、买卖炸药的王玉顺、郝凤琴被判处死刑，非法买卖爆炸物的胡小红被判处死刑，缓期2年执行。同样，在2001年4月29号，靳如超、王玉顺、郝凤琴被执行死刑。